在滑雪山，他们都会处理那些不稳定的雪，所以不会有雪崩。可是那些地方，你去坐直升机上去的话，那个雪你不知道多深，也不知道是最近有没有下雪之类的。所以他们就会专业的人去评估这个地方是可不可以滑。嗯，像我们有一次上去的时候，他们原来是要带我们去的那个山，他就说最近好像那个感觉是不稳定，我们去对面那边的。然后那边我们在滑下来的时候，还有另外一个直升机在过对面的那个山，然后雪崩就需要一个大声的东西可以让它就是爆下来的。然后直升机刚才过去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就听到一个声音，就是很像打雷。这么大声哦，很大声，然后看到对面是好像半个那个山上面就滑下来了，然后就这么是可以像走山这样子，真的是电影场景。我有一次跟我表哥，因为直升机像我刚才说的太贵，所以我们没有钱，就是太贵买不起，所以我们穿那个雪鞋这样慢慢爬山。爬到山顶，大概爬半天嘛，大概好几个小时，那滑雪板在就背着这样爬。直升机因为太贵了，所以那我们就滑下去啊。有一次我跟我表哥就滑，就雪崩，哇，还好只有我们两个人，下面没有别人，还好哦，我们就吓死。那雪崩怎么办？就因为我们赶快就是拐弯啊，赶快拐啊，要去旁边，要看它的大概多宽，你有时候可以快速的，就是对，往旁边，对对对，它来，然后就是因为你已经也是在画等距，你自己都有速度，然后就开始往。你们为什么就不能好好的活着？没有，因为他就是自己感，你不理解那个滑雪场太无聊啊，逛一逛就好了。对啊，滑雪场太无聊，你知道吗？你坐那个缆车上面又很贵，然后你上去就是一下花一分钟就到了，有一大堆三宝在那边滑雪，然后很慢的，他们这样。很慢，滑雪场很多人的时候真的很烦，超烦的。对，我们南非呢，虽然是我们生活在都市里面，但是我们的生活方式跟习惯还是非常接近大自然。然后我们就是很喜欢大自然，很喜欢野生动物，所以我们南非人呢，很喜欢做这件事。和野生动物一起露营啊？这就是 safari 吗？还是对啊，这还不错啊，跟 safari 很像。可是我们在南非，我们像我在南非，我们很喜欢跟我常常跟我的高中同学，就是骑着摩托车，然后在南非的那种边界，就是什么都没有，就是一个空地，什么 like in the middle of nowhere， 什么都没有，然后就沿着南非的边界这样子骑越野车。然后就是随便骑嘛，我们沿着边界骑才不会迷路，就是它一直有那个围墙，所以就是上或下就不会迷路。然后我们就到了晚上，随便找一个好的位置，我们就直接在那里露营，就是摩托车停一个圈，然后又用一个火，然后就直接晚上就在那里露营。然后最美妙的就是你在晚上，然后因为没有城市的灯，所以那个星星超级多，超级多。然后你有时候晚上可能可以听到那种狮子在吼叫，或者是大象在叫，对对啊。然后那时候应该尿了吧？非常美。大象吗？狮子。如果听到狮子在吼叫，我真的会尿出来。可是你至少听得到它很远，所以你是安全的。那如果很近呢？那你就必须思考一下。他们可以越过国界到另外一边去啊，狮子没有 passport， 他没有护照，海关不会让他过去。对，你要不要来这里喷？你来喷一下。不要，冷静。你在这样子，就是比如说在那个帐篷里面啊，然后比如说有开灯啊，不是会有看到，比如说外面的那种小影子什么，有没有看到？就比如说什么狮子走过来什么？其实因为从里面看到外面的影子，摩托车的声音常常会把动物就是吓跑。对啊，对啊。可是我们还是会跟，就是我们是一群年轻人去嘛。可是通常会有一个比较成熟的人，不是家长级的，就比较成熟一点。然后他可能有一些知识在，对。然后他就会说什么，如果我们睡觉15分开睡，然后什么什么，男生就是如果因为男生嘛，我们有男性荷尔蒙，所以有一个招就是3天如果没有。你尿尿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是轮流尿一个圈，然后有一些动物就不会靠近，对。哦，你们吃哪些东西？因为刚刚可能说就是人跟食物要分开，因为可能野生动物会去翻食物，会去吃。
那你们是带什么东西吃？尽量都是带封闭的罐头类，嗯，会比较方便，味道不会那么重。对啊，然后那些罐头也是可以拿来就是加热煮水啊，干嘛的？对啊。哇！但是千万不要带马丁他们家乡的那一种罐头。哦，不会啊，你说不定带那罐头动物都跑光了。他那个什么鱼太恐怖了，他那个鱼一打开，动物都大迁徙。那个太恶心，那个史上最恶心罐头。意大利比较没有那么厉害的野生的东西，但是意大利人最喜欢玩的就是汽车，就是车类的，意大利人都非常爱玩，不管是汽车或者摩托车或者各种车子都要玩。我哥哥因为他一直都在意大利，他也是喜欢这种玩法，然后他最爱去国外玩的是那种沙滩车狂飙。狂飙，他就是去任何地方有沙漠的地方，不管是埃及或者泰国。或者在哪里叫做沙漠，他就是非常不满意，他只要一个圈子在那里开，他已经会租那个摩托车，可能租一整天，然后往外面开，他们都一直找那种就是野外的，就像肯纳的那种都没有一个路，然后他就是刚好几年前他去的，他玩的非常疯狂，在泰国玩在外面，结果他一直开一直开一直开，后来在那个沙子里面有那个石头，然后蹦，他有钻到。那个石头，他就飞出去了。哇，他的有压到吗？他的肩膀断了。哦，啊，为什么你讲这一段的时候你在笑？是开心的。因为我觉得他很酷啊，因为他其实他那时候有吃止痛药，然后他不敢在泰国看医生，所以他就是飞，他就飞回去意大利，然后在意大利把肩膀弄好。哎呦喂！他会觉得非常的值得。哇，那个玩那个就是这样才是玩的爽。跟你们说一个故事，就是我听到这个故事之后啊，我会更想要去那个地方，因为太特别。像之前我去马来西亚，马来西亚呢它是热带雨林，对，然后呢它在热带雨林中间有一个国家公园，非常的原始。那为什么我会觉得这很特别？因为带我们去的人先告诉我们这个国家公园它怎么盖出来的，它就是一个岛，通通都是森林。然后呢，这个马来西亚政府说好，我要在这里盖一个，就是建立一个国家公园，永远保护它。那我要怎么开发？他用飞机载工程师，叫工程师跳伞到那个岛的中央，然后机具也是这样丢下来，他们就从那个中央圆心点开始开垦，慢慢慢慢把它开垦出来，不是从外面开一条路进去。因为从外面开一条路进去会破坏很多的那个原始的生态，它自然的生态。对，所以他们工程师是跳伞到那个地方，然后再开始，好像作战哦，很像作战。然后我们就先挖出一块空地，然后呢，那个挖土机什么的也都是用飞机空投丢进去，然后再慢慢慢慢慢慢把路。挖土机可以空投，那很大哎，可以，所以那是一个大工程。挖土机空投下去不是就碎了？没有没有，它是有减速伞什么的，它可以吊挂型，对对对对，或者是直升机啊运过去，用吊索把它放下来这样。总之他们没有破坏那个生态，他们是从里面往外开发。所以呢，我们那个时候去是坐飞机，直接从雅加达坐飞机坐到那个地方，那个机场就是工程师这样开垦出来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是从中心点开始往周边去探险。哇塞！那这个探险的范围包括就是他们也会在那个，因为热带雨林树都很高，对，所以呢，他们在40公尺的高空盖了一条步道。你光是走你就走在40公尺高了，然后你从上往下看，可以看到森林里面的动物在里面走，跑来跑去。对，好可爱啊！这个是我觉得很有趣的地方。然后还有洞窟探险，洞窟探险就是到那个地平面以下的那个 cave 去做一些冒险的动作。然后我们进去之后，就是觉得说，毛骨悚然。毛骨悚然，为什么？毛骨悚然，就是你觉得是你走进那个洞里面，那个洞里面它不会架灯光，就是用外面的自然光引进来，所以很微弱，很恐怖，很可怕，对啊。然后你就觉得说，哦，好多眼睛在看，会不会有僵尸？对，会不会有什么东西？就真的是有东西在看，因为是什么？那是蝙蝠洞。蝙蝠一起飞的时候超级毛骨悚然的，对对对，然后地上都是蝙蝠的粪便啊什么，那个真的就是好阴哦。虽然是在现代社会，可是它就让你很有
接近那个自然的感觉。而且你讲到冬菇，我想到一个，我突然想到，我之前去越南的时候，然后我们是去北越，然后它北越有一个那个河道，它就是你水涨潮的时候你就过不去那个洞，然后你水退潮你才过得去那个洞，很多地方都有。但是我们那个最可怕的是，我们在你涨潮快涨潮，但是又还没有涨到完全顶的时候进去，我们从头到尾都要用躺在那个床上，而且我觉得只要大概再涨潮个半可能20分钟，我们的脸会全花的那一种，因为它全部是钟乳石，然后全部是那个岩石，是那种山间的那一种，那个也很可怕。那个虽然看起来好像坐船很温和，但进去你会叫到一个疯掉，因为太可怕，因为你就会觉得离大脸5公分的地方就有那个石头要刮到你的身上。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只要动动手指就可以给我们很大的鼓励哦。记得要按下铃铛，让你收看最新的影片哦。如果还看不过瘾的话，记得去点选这边影片哦。